位于大稻埕地区的迪化街里，近期开设了一个艺文空间，日前展出意犹未尽宋秉慧水墨展。宋老师以多层次的绘画技法，诠释山水与自然间的生命力，让水墨画作突破传统，呈现截然不同的风貌。壮阔的瀑布风景呈现倾泻而下的壮阔水流，还有伫立石头上的鸟儿及充满粉彩色系的花景，这些都是水墨老师宋秉慧展出的水墨创作，以多层次的书画技法，将他对大自然间的细腻观察，在画作里一一呈现。从基础里面，然后慢慢的去琢磨，然后去画，然后最主要是刚开始我们都会学习，就是跟老师临稿，在大学的时候。然后都会跟老师临稿，然后临到一段时间以后，可能你自己要去接触大自然，然后自己去创作这样，对。然后这里面当然里面都不外乎比较传统一点，然后慢慢你去接触大自然以后，你就会开始去师法自然的东西，然后慢慢去衍生，去慢慢的去寻找你自己喜欢的东西，然后慢慢的去学习自然，然后创作自己的风格这样。从创作的起源聊起，宋老师经历学生时期与老师一起临摹，从基础的黑白水墨里的树、水、云等自然风貌，到接触大自然后的师法自然，创作出个人风格的美丽画作，也获得大自然间美丽的感动。一个东西它本身，它可能会有深远的，会有远近的那种层次，那你要怎么样去表现它？好，去表现那种远近的层次，还有色彩。怎么样去用那个色彩，它才会感觉会比较典雅，好，大概都是你在画画里面的过程，可能都要去思考这些东西。透过师法自然的过程，宋秉慧老师突破自我，运用多层次的诗画绘画技法，将大自然界的远近距离及深浅形态，以颜色的表现，让他的水墨画作充满自然界的生命力。记者陈家峰采访报道。